我也没想到，因为我就是在研究这个。广告，对。太资深了吧？你知道瓜哥的主动面积的广告吗？这其实你岁数其实放在台湾，其实可能没有想到那么年轻。看到这个年代，有啦。很久的那种，可是我觉得还是很让人建议的。因为之前就说中秋节为什么要吃烤肉，就像是有人去我吃这边，就说是因为4季烤肉，就是家烤肉万家香，然后从那时候开始，中秋节就变成烤肉的节日。从小到大印象就是中秋节。对，可是其实是因为那一个广告打太大，然后包含其他的广告什么情感里面的那个出来之后，变成那个节日变成是烤肉。大家都习惯就是烤肉。习惯，其实在那之前是没有这样的习俗。像我记得过年都习惯自己烤肉。但是圣诞节的类似。对，那个时候也是相当的感觉。我觉得应该是一样的。
且这就是一种 feel，就是打开硬碟之后，所有的影片和照片上都到那一个，因此不开启。